会手铐带回家吗？有男朋友？你没有完全都是逮捕啦，没有铐，但他常常被我摔。我点歌想要试一下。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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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想看这种要求，我一辈子没见过。哎呦，都看过，我跟你讲，在 PTT 表特版上面爆红，最美女警一定看过，真的有啊，抓过你来了，男生看到他就说，哎，对我有罪，我投降，跟他自首了，都想要被他抓，对吗？对，被他逮捕，女转手之恋，女警的对吧？女警，警花，很想要亲手被他逮捕。他的名字叫什么？名字叫做 V 六。的倒过来六 V， 哎，你现在讲 V 六已经没有人知道了。V 六是 V 六是什么？六 V 是什么 ？V 就是气缸的意思。哎，对对对，六缸还是电压有没有？一起来欢迎六缸小子，欢迎。的问题耶，他比照片漂亮，你比照片美，本人比照片真的。OK， 我们很少会这样讲来宾，气死那种。走台步走到那边还用把骨回来，对，哎呦，漂亮，走过台步，而且也是第一次上节目。那我这样第一次上节目，现在已经 OK 了，对不对？警政署署长也有交代，警员他也有开心快乐的时刻嘛，当然一定要的嘛。我们在路上拦检的时候，我是跟那个署长报备说。以后要让警员他们可以交朋友吗？交朋友，我可以，哎，我可以，留你个人的电话嘛，直接讲。直接讲，好不好？哦，这署长都同意了。哦，这个也同意。我可以留个人。你不是直接铺这个歌啦？好想保护他，好想保护他啦。原来是要铺这个。是是。因为在意我叫你六缸嘛。已经笑翻了，六 V 六 V， 所以当时为什么担任这个警察？警察应该是抓强盗啊，是啊，什么那一些？对啊，我觉得对我来说就是梦想，因为我高中是读高职，是读商，高雄高商，然后是读会计的，然后就发现我对商没有太大的兴趣，所以就想说，那我要开始思考，那我未来要走什么样的路？哦，那变化，对，然后就开始有公职的招生简章，然后我就看到，哎，有在找。招生警察这一部分，我就开始有去了解，然后就发现，哎，这份工作，就是蛮适合我的，因为我个性，我觉得我还蛮就是正义，对，然后热心，天秤座，母羊，抱歉，漂亮，这有漂亮，真的没有吗？生命远离母羊吗？漂亮，就最怕母羊，天怕母羊绝配，没有，哪有绝配绝配，是是是。生命，而且母羊你嘞，初恋天秤，初恋就天秤渣男，天秤渣到没有，哎，看到没有，抓掉啊，抓掉，早上不要抓了，但是帅啊，天母天母，果然是有正义感，真的，说真话，有正义说话，真话真话，行了，你不要提到后面，哎，你要注意，你要注意啦，嘿啦，啊，这后来就因为这样，然后学生就想当警察，哎，对啊，然后我又。女生嘛，很多制服控啊，想说那我去崇拜那些穿制服的男生男员警，那我还不如自己穿上这身制服，只让大家崇拜。对，然后我又觉得，哎，好像跟我的外形有那种反差感。被车主过来关心你，因为他擦，因为他擦撞的同事，因为他肇事。那天是晚上，我在巡逻，我跟我一个巡佐男巡佐在巡逻，然后我开警车，然后他巡佐你巡有有分工合作，应该也有巡中的车啦，在一起。我不是很小，哦，就还没知觉，他笑就笑，说不好听，他笑 V 六，不笑 V 巡佐，他还帮他找那 V 六还是 OK OK OK，
OK。对，反正那时候我就开车，然后要准备左回转，那我有在注意方向灯，然后啊后照镜什么的。可是我后面就有一台机车，他可能嫌我转的太慢，他想超车，他从左侧超，然后结果我刚好转，对，他就撞上去了。那撞上去的当下呢？撞上警车有一种麻麻的感觉。没有，是我麻麻的，因为我也是第一次这样被人家撞。其实，在车里面的声音很大，然后嘣一声，对，然后我跟那个巡佐都吓到了，然后我就吓傻在那个哦，因为吓傻了，第一次被撞了，下来马上报警，哎呦，报警报警啊啊啊！我第一次警察，我就是警察。那位男巡佐先下车帮我处理，然后那个先生是大概男大生的年纪，然后我就在车上听到他一直在骂那个巡佐，就说什么哎呀你们怎么开车的啊，你们不注意到后面啊，然后就噼里啪一直骂一骂，然后我在车上就很紧张，我想怎么办怎么办，因为我也是第一次遇到这种状况。后来我就开车门下车了，我一下车他看到我就你还好吗，你有没有受伤，我会找你的麻烦，这巡佐是综艺咖，对，然后巡佐在旁边就差别待遇，没有那个撞他的那个人，撞他的关撞他的人，对，然后他还反关心我，明明他是被抓骑机车嘛，全体重力摔，这种情况台哥会拿拖鞋打，哎，你干什么东西啊？他还遇到，然后反正事后呢，我们就在谈就是赔偿的部分，我们打算私下和解，然后他就很坚持要加我的 line， 而不是透过我公司的电话什么的，对，他就说哦没关系啦，我加你的 line， 这样比较方便传那个估价单啊。什么什么的后续联络，我觉得我有错在先，他想要车祸情缘啦，然后反正我就跟他说好那就加，就加了之后他就开始跟我说其实我觉得你不用赔偿这个部分，你就请我一杯咖啡，我们交个朋友这样子就好，不要赔偿，对，他说我不用赔钱，然后我就说不要啦不要啦，因为就是你车还是有受损嘛，我想说没关系，就是我还是赔偿你，美女好事多，对对对，都有一些 bonus， 下来就好谈了。他有遇过执勤的时候有没有遇过这种登徒子变态？哎呦，我有一次是改机车巡逻了，机巡，然后我机车要没有油了，机巡 ，OK， 对我机车要没有油了，然后我就骑去我们辖区的一间加油站，然后我就下车嘛，然后车子就立着，然后请那个店员帮我加，然后他边加就边跟我聊天，然后我就想说。为了防止尴尬，我就陪他尬聊嘛。对，对，我就陪他聊，他聊讲什么，我就大概回什么。可是我就想说，赶快结束，我要赶快走了。可是我这样仔细想想，怎么好像一两分钟过去了，我的车子还是没加满油，我就仔细看了一下油表，没有。对，他真的是手指头这样子一下、两下、三下，一下下这样子按。哦。对，他就是为了要拖延时间跟我聊天。他不是加油。然后他的手还一直来来回回，来来回回，来来回回。而且他的手还一直放在我的机车坐垫上那边油。啊。那个机车上面，我那个上来了，他就是摸我坐过的位置，感受那个温度，很恶心，靠近这不行，这超恶心的，我完全不能接受。后来我就直接去跟他站长反，你不会掏枪？听不了，对啊，不能啊，这太过了。哎，你自己都是警察，遇到这种骚扰，你要怎么直接直接就？对啊，我当下没有想那么多，但是我回去派出所之后，越想越气，所以就后来下一班巡逻的时候，我就直接跟一个学长，摩托车骑着嘛，过去没有，我们。不想上这种负面新闻。疯狂粉丝提出包养啊！哎呦，对，但是有男朋友啦。对，我在 IG 上其实是蛮公开，我有男友的这个身份。是是是。但就还是有一些我不知道他们是提倡，一直提倡你分手这样。对，就一直说这个用叫我跟我男友分手，然后叫我跟他们在一起，就开很高的条件说啊，我很有钱啊，我做什么工作，我怎样怎样什么的。对，我就会更反感。我刚刚在那边休息的时候，我还滑到一则讯息，就说什么我是医生，请问你单身吗？然后有没有机会交加个 line 啊之类的？我想说，对，加个 line， 常常收到这种。你会下班时间会手铐带回家吗？有男朋友？常常被我摔，我点歌想要试一下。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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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想看这种要求，我一辈子没见过。有，指名啊，那没办法，没办法，来来来来，哇来！这里是没有那个护垫的，没有护垫的。来，我来保护。小心！哎呦哎呦！啊！啊！你
手很礼貌。你刚才还要往前这样，我往前看哎。哎，那个动作很快，流畅，对对。其实我原本刚刚是想要叫你，就是你，就是可能在防海沟这样推我推我之类的。还要先讲嘛，我可以配合嘛。你们在演什么烂戏啊？看不下去。但是哦，你别忘了，因为他们是人民的保姆，对不对？所以特别辛苦，执勤要特别注意安全。有，当然，好不好？一定会的。有受伤，我们心疼。宪哥，是我要心疼，我要吐了，你们这些人。是以工作啊，对，工作为主啦。是，感情上面有时候和和分分。在宣导了，哎，张刚，你等下是坐在那边滑手机，滑到说我是主持人，我很有钱，我是主持人，可以加个 live， 加个 live， 加个 live 吗？履历表也转给你，经济状况良好，有育有四子女，育有四，不必强迫一定要生小孩，想法够准，好了，谢谢我们六 V， 好不好？